老罗、哦、弟弟啊，你能吃辣的不？我最爱吃辣的了，哥，那不挺好吗？越辣越好是吧？那我今天中午给你做麻辣牛排，椒黄标牛排、哎。我哥去哪儿了？<laughs> 让他干这活正费劲儿。你们两个进屋吧，不用帮忙。 哎，诶你把柴火拿进去，我帮一下哥。这么点活不用我帮忙，你这小子，给给给，这小子，哥我帮你，不用不用，我这也完事儿了，进屋吧。这冷天东个黄标牛排，这不挺好吗？ 哥，你弄啥呢？从哪儿整的这么多苹果手机？这不是年底了，趁苹果十三降价，我特意跟拼多多清点了一批苹果十三库存做活动，不用拉人拼单砍价，还支持全国联保，国行正品。现在刷到就是缘分，快速抢通道给你们放评论区了，你们赶紧点链接抢吧。这么好呀，哥，我现在就去抢呀。啊，去吧。翻锅，放水。 弟弟，肉拿过来，先焯个水呀，弟弟盖上盖，嗯。焯好了，弟弟盘子拿过来。来，弟弟把这个水倒了，嗯。倒油。 葱姜蒜放，火锅底料放，豆瓣酱放，干辣椒放。你的肉拿过来，快！给。 放一把大料盐。饿了、哦、弟弟，盖、啊、上开。饿了、哦哦、弟弟，别吃了，两个小时肉就熟了，你别吃了，嗯、等着吧。